我是瓜皮儿。《明日传奇》第3季前情提要：康斯坦丁帮助年幼时期的诺拉解决恶魔马鲁斯失败，萨瑞的意识被潜伏，诺拉也被复活后的达克带走。位于1717年的圣利塞特，黑胡子爱德华蒂奇指使手下埋葬宝藏，他把一颗绿水晶送给安妮，当他戴上后，水晶发光，他被藤蔓缠住，发出了尖叫。赞比西只有5个部落，所以第6个图腾无处可寻。现在只有地图腾下落不明，火图腾成了碎片，最后一次出现在2018年底特律博物馆。雷知道这些是因为那块图腾属于玛丽的男朋友亚当，他们准备出发前去底特律。米克偷看了萨瑞的手机，说他正忙着约会。萨瑞突然出现，雷说要去一趟底特律，他说别急，我现在有点其他的事要处理。2018年星城，萨瑞和夏普穿着盛装如约而至，二人决定不聊糟心的工作，今晚做个普通人。2018年底特律，雷和内特同时带来消息，他们试图去偷火图腾，但已经被人捷足先登。达克给他们留下了字条，查理还觉着他的字儿挺好看。海伍德带来的消息是，他找到了地图腾的下落，在黑胡子手里。他们准备出发，但是考虑到不想给萨瑞添麻烦，他们不顾吉林的反对，来到了1717年的巴哈马。他们正琢磨着怎么找黑胡子。内特被海盗抓住，阿玛雅一个反关节。米克说，我们要加入黑胡子麾下。时间来到了2018年的云南省，瑞普通过沃利的随身听定位到他的位置，他单方面宣布结束了自己的闪电生涯。瑞普告诉了他自己这段时间的悲惨经历，于是俩人准备喝点。夏普对萨瑞的档案早就摸得门清，于是萨瑞讲起了一些其他事情，但是来了个电话留言，吉丁恩向他打小报告，把队员们的动向都告诉了他。他选择继续约会。米克在酒馆里捏造恐怖船长吉维的传说，他们把吉维说得十分恐怖，其他海盗也开始附和着，编出了许多恐怖故事，甚至比这个黑胡子船长还要厉害。阿玛雅完全不知道发生了啥，黑胡子向他走来，队员们为了彰显他的威严，十分努力的配合。黑胡子走到他面前打了个招呼，乘波号的通讯被干扰，吉丁告诉他们，因为我被你们停在了百慕大三角中间。他们想加入黑胡子拿到绿宝石项链，但这要付出代价。梅纳德上尉带着士兵来抓捕黑胡子，两方对峙时，达克冒了出来，他拿走了阿玛雅的图腾。上尉决定处刑黑胡子。达克说，我要绿宝石项链。黑胡子像舔狗一样说，需要我给你画个地图吗？瑞普把酒喝完，已经有点醉意，他想要沃利手里的火箭燃料。瑞普把前面几集的经历告诉他，沃利深表同情。盖瑞和同事通电话，挂了之后被沃利偷走手表手机，还扒了裤子。俩人偷偷窃喜。瑞普说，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东西，就是我的风衣。他们走向处刑台，黑胡子知道那个项链有多么可怕，所以他并不担心达克能拿走。上尉宣布着爱德华蒂奇的罪名，但是阿玛雅有点不想听了，他们打了起来。阿玛雅接住米克递来的武器，和他展开了1v1。乘波号被加农炮瞄准，飞船遭受到了火炮攻击。达克下令不要停，观众们看着阿玛雅将上尉击败，然后给他击晕过去。乘波号灰溜溜地逃进时间流，两人仍在砍着大山。盖瑞突然出现，夏普假借厕所之名离开。萨瑞定眼一看，窗外的乘波号划过，他们和萨瑞打了个招呼。然而这俩货因为没少喝，开始在酒吧抽风，不过唱的还不错，尤其是瑞普还十分投入。机房故障，他们现在哪儿也去不了，甚至更糟。他们需要安妮女王复仇号前去阻止达克，但是黑胡子对图腾充满恐惧，拒绝了他们。阿玛雅问他，难道你想等胡子变白了再领一群儿子度过余生吗？他说是的。二人来到酒馆，招募着黑胡子的船员。阿玛雅把他们说的贼勇敢，还怂恿他们占领黑胡子的船。黑胡子走过来，恶狠狠地说，你们都给我想清楚了，我才是船长。但是被阿玛雅吓唬，他也选择加入。就这样驶向了埋葬宝藏的海岛。夏普因为被放鸽子，一出现就骂他。达克按照黑胡子画的地图找到了宝藏的埋葬地点。他们走在路上，黑胡子因为胆怯不敢接近那里，又把当时发生的事情告诉了他们。他戴上项链后被利用了内心的邪恶，而因为恐惧朝他头上开了一枪。项链的诅咒会让他不得安宁。两人仍然吵个不停。内特拿走了他的传送器，雷却拿上他的纳米手枪。杰拉用藤蔓把诺拉控住，达克被他扔晕过去。黑胡子说，他看起来真美。随行的人被他抓到一边，米克被吊起，俩人穿越而至。他们还在吵架，但是突然冷静了下来。黑胡子发现通道，二人的亲密接触被打断，他要占领这艘飞船和这2个女人，于是他们打了起来。阿玛雅开始打感情牌，
安妮有点小触动，但是被达克抹了脖子，又变回了原样。俩女人这边让黑胡子大吃一惊，阿玛雅1 v 2不敌，哥俩赶到，诺拉抓住阿玛雅，雷开枪命中诺拉，他倒在了地上。阿玛雅拿走了地图腾，三人撤退，黑胡子被架住，然后开始拍他们马屁。阿玛雅打开通道，将他放回了酒馆。阿玛雅对丢失图腾的事情释怀，他拿起了手里的武器，拨开海伍德的扣子，俩人玩起了角色扮演。Sarah 为鸽子事件感到抱歉，夏普知道自己有不对的地方，然后问他：“你房间有床吗？”瑞普被从宿醉中唤醒，二人坐在长椅上闲聊。沃利说：“昨晚我很开心。”二人都感受到了孤单，于是瑞普有了个大胆的想法。米克因为没人陪找雷喝酒，他发现了新鲜玩意儿。雷解释说，和诺拉相遇时他还是个孩子，那把枪会要了他的命，他不能弃诺拉于不顾。他又回到了这里，只要达克交出阿玛雅的图腾，他就可以救诺拉。于是他给诺拉注射了解药。诺拉缓过来后，把手伸向他，掐住了他的脖子。但是达克觉得他还有利用的价值。俩人在厨房谈情说爱 ，Sarah 给了他一屁股。扎利突然说自己想去看火山喷发，但是看到夏普之后改变了想法。由于雷的洁癖，厨房不会变乱，但最近有点奇怪。吉迪恩收到盖瑞发来的消息，他播放了雷录的视频。他说自己被达克妇女抓住，但是利用完就会把他放回去，所以不用担心。诺拉无法使图腾起效，刮痧告诉他，想要使用它就得有一个无私的理由，否则他就不会脱离和阿玛雅的联系。达克手里有一个火图腾碎片，图腾可以修好，但只有天才才能找到修好它的方法。俩人从云南省传过来，双方互相打了个招呼。内特过来和沃利打了个招呼。米克顺走了杰瑞加西亚的眼镜，沃利把眼镜抢过来。内特解释，船上允许有轻度的偷盗行为。达克让他修复火图腾，没想到这家伙是个硬骨头，但招架不住他的母亲遭到威胁。他们出现在艾伦的办公室，达克把他扔来扔去，诺拉把碎片给他，让他赶紧去工作。他们找不到雷的下落，内特去翻阅资料，夏普回局里帮忙调查。阿玛亚想通过冥想用扎利的图腾帮他定位。达克想给诺拉找个后妈，但是还没有出现合适的。诺拉觉得他好幼稚，达克一生气扭断了艾伦的脖子。雷对碎片做了分析，只有冷聚变才能让碎片重燃。不过这还没被发明出来。达克说有个物理学家发明出来了，但在1962年，那个物理学家被一位帅气的刺客杀掉。这个刺客就是自己，他受用于石油大亨，因为冷聚变会砸了他们的饭碗，所以他刺杀了这名名为沃格尔的物理学家。诺拉要去完成这个任务，因为达克不能遇见达克，他只需要说服沃格尔博士把他带回来就行，所以要带上他同行。达克盯着雷说让他们早点回来。二人出现在浴缸里，诺拉捂住他的嘴，雷说要带他回国，但博士要带上送给女儿的娃娃才肯走。达克正在赶来的路上，安保人员闯进来，诺拉想用魔法，但是没用。博士拿上娃娃，结果来了更多安保人员，他们被达克解决掉。三人再次回到厕所，诺拉拿出符石，但是被达克击碎，他们只好溜之大吉。达克目送着他们离开。阿玛亚问他怎么和内特认识的，他说我俩是好哥们儿，而且我还帮他摆脱了那个贱人给他造成的情伤。阿玛亚说那个贱人就是我，于是沃利跑了。诺拉想用锤子让他交出冷聚变的公式，但这个男人的经历和他爹有点相似，他送走了妻儿，自己却因为任务在身没能陪伴他们。诺拉一心软，把锤子扔向一边，他把任务变得一团糟，回去一定会被认为自己很弱。雷有了新的主意，他们只要穿过柏林墙，待他见到自己的妻儿，他就会开口。诺拉被他的蠢主意气到，他没了魔法，这会很难，但雷给他打了打气。他们就开始伪造各种过关用的证件，还找了一辆外交车。诺拉和他打招呼，大叔问他多少钱，然后被敲晕。他们还换了一身新衣服。达克等得有点不耐烦，他还以为这是诺拉对他的考验，所以他要行动起来。来到了这里后，发现了辐射碎片和开着的窗户。他们来到边关，德军要检查他们的证件，但是雷实在是不会说谎，诺拉也圆不回来，他只好虚张声势。士兵被吓了一跳，赶紧放他们通行。达克猫在角落里瞄准，突然看到士兵飞了起来，双方打了起来。诺拉被雷的神经大条气到，达克走进车里，达克开枪攻击，雷抱住了他。夏普实在说不动班纳特，而萨若也找不到雷的踪迹。他们想再来点非语言沟通，却被瑞普看在了眼里。达克在这里感慨人生，他还纳闷雷怎么不回话。雷告诉他，诺拉现在这么做都是为了取悦你。达克接到电话，达克说要公平交易，达克说要揍扁达克。雷告诉达克，你打的结有问题，而且我们可以一起去救诺拉。达克并没有理他，画着直线带走了博士。
他们来到了幻境，扎利的图腾有了响应。小精灵告诉他，图腾被占据太久遭到损坏，而且你必须让刮痧回来。还有就是时间被破坏的越严重，恶魔的囚笼就越松弛，如果不阻止，他很快就会出来。达克带着沃格尔如约而至，达克上来就是一枪，又把诺拉推了下去。达克跑过来将他抓住。达克说，家人果然会让自己变得软弱。他又对魔法起了兴趣。雷发现了自己的战衣，他清了清嗓子，启动了战衣，但这样口齿有点不清楚。达克揍着达克，达克不肯放手，但他快要招架不住。雷终于弄掉了那块布，他调整好了角度，发射了冲击波。达克快被达克雷死，诺拉让他放开自己，因为他不能再失去父亲。掉下去之后，图腾被激活，他飞了起来，父女二人成功将他打败。他吸收了图腾的力量，小精灵消失，德军出现，他们又来了新活。雷要带走沃格尔博士，博士知道自己命不久矣，他把这个装有冷聚变资料的娃娃交给了雷。俩人正准备起飞，被达克一枪毙命。达克失陪了一下，雷想逃，但是没逃掉。诺拉把他扔到地上，开掉了他的胸甲。雷对着地面的大楼开了一炮，乘波号遇到时阵，他们发现了雷的踪迹，时间流甚至差点被撕裂。乘波号出现，闪电小子在地面穿行，来到了雷的身旁，带走了他。父女俩也离开了这里。他把达克的计划说出来，现在就差火图腾。沃利说，是这个吗？我从达克口袋里顺的。他们向班纳特局长汇报马卢斯的情况，但他仍然固执地当作耳旁风，结果被身后的格鲁德给锤成了馅儿。他们故作悲伤了一小会儿，然后夏普现在变成了调查局里等级最高的人，瑞普被官复原职。他俩聊起了诺拉，通过雷的叙述，他发现雷喜欢上了他。沃利感觉米克和扎利有点讨厌他，估计其他人也不喜欢自己。萨尔说，雷被内特扔进过时间流，阿玛雅揍过所有人，扎利骗他们抢劫，米克叛变了不下10次，所以你那是假象。调查局高层问他走不走，他说，我决定留下。两边告别后，瑞普八卦了一下。夏普回去后，他让吉林删除了记载夏普真面目的档案。达克拿着诺拉最爱的热巧克力来道歉，说着说着，眼睛里进了沙子，他需要回避一下。诺拉表情变得不对劲儿，他突然转身扶着台子，脸上的血管变成了黑色。我是瓜皮儿，下期见。